再厉害的咳嗽，记好一味药就够了，止咳又化痰。不管你现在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你都要认真听好，因为甲流又开始流行了。记下来以后，咳嗽不用去跑药店被推荐一堆药了，每次都花个大几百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梁医生。不知为什么，越是有用的东西越难被看见，能刷到这个视频的你，都是好不容易积攒来的福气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教你的这招是老祖宗留下来的土方子，学会了也不要急着划走，一定要留下一句谢谢，为自己积攒更多的福报。如果甲流阳了之后反复咳嗽不见好，咳了半个月甚至2、3个月又搞不清楚是哪种咳嗽的，就可以记好一个便宜实用的药，它就是蛇胆南星。配方呢是佛山蛇王的百年古方，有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的功效。不管是感冒鼻塞，还是新冠甲流后的咳嗽咳痰，又或者是咽喉炎、支气管炎、慢性肺炎引起的咳嗽咳痰，这些都可以用它来对症调理。你记好了吗？